大家好，我是马来西亚大马翻译仔，今天来听一听这首英语歌啊，与其弟弟宋雨琦哈，他自己作曲填词的哦，果然是北京的学霸。OK，自己作曲填词的英文歌词哈。OK，来听听。看到了哈，关键的一句啊，就是啊，So don't you tell me when I'm down in my lonely face 啊，所以呢，不要怀疑我，OK，当我 down in my lonely face，就是当我埋头孤身啊，孤身奋战的时候，不要怀疑我，为什么呢？Cause I know how to win this time。OK，因为这一次我知道怎么赢。你看了。与其弟弟他能够写他自己填词的啊，这英文词他自己填了啊，他能够填到这句啊 ，When I'm down in my lonely face， 就证明 OK 啊，宋雨琦的英文，棒棒，非常溜，好棒棒啊，他的英文程度是很好的哈。我发现一首歌啊，叫 Down in the Dumps 就是垃圾场的意思啊，不是在垃圾场下面哈。有好几首歌啊，同样的歌名，不同的歌，好几首歌啊。其实意思就是不开心的意思啊，不开心，不开心啊，郁郁寡欢啊。所以我们可以说 ，OK，I feel down，I feel 这个打错了哈 ，I feel。Down, okay, down. I feel down in the dumps when all my friends were out of town. I felt down in the dumps when all my friends were out of town. Okay, 就是当我所有的朋友都出城了。Okay, 比如说离开北京啊，离开马来西亚吉隆坡啊。Okay, 出城了。Okay, 我感觉不开心啊，郁郁寡欢，因为没有朋友在身边嘛，对不对？I felt down in the dumps when all my friends were out of town. Down the dumps 是不是感觉不开心啊？郁郁寡欢。两个再分享啊，宋雨琦这首歌哈，这首歌这歌名叫 Giant 啊，巨人 Giant。Hesitation got me against the wall 啊，就是哈，如果我再犹豫的话 ，OK 会让我撞墙了。意思就是不要再犹豫了 ，OK 有什么要做的话 ，OK 就。大胆放胆的去做吧，所以哈，这首歌就是哈宋雨琦自己写自己的哈个人的经历哈，他自己的心声啊。OK， 好，再分享啊，再分享一次。OK， So don't you doubt me when I'm down in my lonely face。OK， 当我孤身奋战啊，埋首孤身奋战的时候呢。不要怀疑我，为什么呢 ？Cause I know how to win this time。好嘞，谢谢大家收看，感谢你们，感谢。